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本期我想讲讲那个打呼噜这件事情。为什么这一期讲这件事情呢？就是一是我最近修炼就是有关于打呼噜这方面有所心得，然后我就查资料发现，发现现在网上大部分关于打呼噜原因的描述可能有失偏颇有失偏颇，不是完全错误还有就是我想在这一期把道理告诉大家，那么我们搞明白了道理，就可以理论上治好打呼噜。毕竟打呼噜这个问题很多人都有，并且长期打呼噜它不只是一个小问题，它还会让你的身体变形，让你的脸部变形，让人变丑。这其中就包括我自己打呼噜，并且我觉得我自己整个人会浮肿，我也变丑了，并且我打呼噜还是蛮厉害的，特别是累的时候声音特别的大，极个别的时候别人会感觉可能我快呼吸都困难，呼吸都不上来了，我要挂了。这里我就给大家讲一个我高三时候的真实事件我那个时候我高三住集体宿舍，然后当时一个宿舍是上下铺，睡8个人。我初三就得了严重的鼻窦炎，加上高中时候这个学习压力大，所以我一直呼吸有问题，就是那种呼吸就是整晚就不能用鼻子呼吸，我只能用嘴巴来呼吸。有一天晚上我睡着了以后，半夜突然感觉脸上火辣辣的疼，我说咋回事然后迷迷糊糊睁开眼睛，然后就看到我对床的同学正在啪啪啪在我的脸上狂扇耳光。更加离谱的是，我睁开眼睛看到我周围全是人，有班主任，有宿舍同学，还有我妈。然后我当时就懵了，我说这发生了什么我怎么我睡得好好的，然后睁开眼睛有人打我，然后又看到我妈来了。然后后面以后我才知道原来是因为我那个半夜打呼噜特别夸张到感觉到呼吸感觉我都要断了，然后声音大的震天响。然后我宿舍的同学就被吵醒了，他们就觉得我这种状态很不正常，感觉我很危险，于是就赶忙给班主任打电话，班主任也害怕，就赶紧就连夜通知我妈来我宿舍要接我上医院。虽然当时我醒来以后，我就告诉他们说，我说我没什么问题，我就是常年的鼻窦炎，然后导致的这个打呼噜，但是别人都不信非拉着我上医院。说这件事情就是想说我这个打呼噜的问题还是蛮严重的，就长期的打呼噜会导致这个脸部的变形浮肿，让人变丑。我虽然19年通过无微创破顶后把最严重的这几个病都治好了，比如说失眠头痛鼻窦炎但是长期的鼻窦炎造成的这个呼吸道的淤堵还是没有彻底解决，这个淤堵还是停留在这个呼吸道之内，让我的呼吸道变硬。所以我至今特别累的时候还是会打呼噜。但是就是最近一段时间我就发现一件特别奇怪的事情，就是我们就是一般以前打呼噜都是在睡着以后嘛，然后自己是不知道的。但是我现在它不一样我现在就是说刚有点眯着眼睛有点放松，在半睡半醒之间，甚至意识还有70%清醒的时候，我就能听到我开始打呼噜了，并且不但是能听到，我还能感知到就是在哪里打呼噜，就是我这个图里面被我这个红圈圈起来的位置，就是在这个位置，就是这个位置，这里淤堵导致的。为什么呢？因为我现在能感知到打呼噜的时候，气流经过这个地方的时候，就这一段经过这个地方的时候，它是有阻塞的，然后这个阻塞就导致呼吸的时候气流经过这一段它会震动，然后我就开始打呼噜。所以我打呼噜的病灶就是红圈，就是这一段的呼吸道的淤堵。所以说我现在就能感知到了，就是这个病根对我来说就在这儿。为什么我现在可以感知到？因为我每天都练功我除了做视频，每天就是练功。现在我要正式开始疏通打呼噜这个病灶淤堵了。只有开始疏通你才能感知到，如果气没开始疏通你是感知不到淤堵的。这就是为什么普通人他不知道自己就是说自己这里堵那里堵，但是我的学员他练了无微创以后反而会觉得我以前没觉得我身体堵为什么练了以后反而会感觉到我这里堵那里也堵。不是说你练了功以后身体变差了，而是气到了这个淤堵的地方，准备疏通淤堵你才能感知到。我现在就非常的开心，因为我知道这么多年了，看来我打呼噜的病根要开始给我拔掉了。拔掉以后，
我就不会再打呼噜了，我就可以做一个优雅的君子了，我这么有学识渊博的人就不会被人嘲笑很粗鄙了，然后我的脸也不会浮肿，会变得会帅气一些。其实打呼噜啊，这个原理特别的简单，就是你的呼吸道有问题嘛，对吧？网上然后查资料说的是打呼噜是这个咽喉、鼻腔这一带淤堵导致，其实是不准确的。就是我上面不是说了嘛，以我的实修体证来说，起码是不适用于我的，因为我就不是，我是肺部到脖子以下这一段呼吸道的淤堵导致的打呼噜，我就完全不是因为鼻子跟咽喉。所以整段呼吸道其实哪里堵了都可能会让你打呼噜，而不局限于鼻腔咽喉。那如何判断你的淤堵是和我一样在脖子以下这一段呢，还是脖子以上的这一段呢？结合我的生活经验来看啊，就是看你累的时候打呼噜厉害不。如果你平时是不怎么打呼噜，但是累的时候就会打呼噜特别严重，那你就跟我一样，淤堵的是这一块的这一块有淤堵。如果你是累不累都打呼噜，那你可能就是在脖子以上的这个咽喉、鼻腔淤堵造成的。那原理是啥呢？原理就是脖子以下的这个呼吸道啊，它很粗啊，它很粗，粗气就容易通过。就算它有点肥大变形，气它也能比较顺利的通过，它就不容易打呼噜。但是脖子以上的这个咽喉、鼻腔，它的气道是很窄的，并且它很可能是弯弯曲曲的。那有一点肥大变形，它就要打呼噜。所以咽喉、鼻腔如果有淤堵，那就是每天都打呼噜。但是如果是脖子以下呼吸道有点淤堵的话，那就是平时不怎么打呼噜，或者比较轻微，特别累的时候才会打。原因就是这里的管道粗，有点淤堵，气流照样能够比较顺利的通过去。那为什么特别累的时候，脖子以下它的这个呼吸道就会打呼噜呢？这是因为特别累的时候啊，我们整个身体的胸腔的气，胸腹腔的气就被消耗光了，而胸腔的气它是包裹着我们的肺部和脖子以下这一段呼吸道的。那胸腔的气变少了，肺部和脖子以下呼吸道的气压就会发生变化。那这个气压变化，它就会导致脖子以下呼吸道这段扭曲变形。那如果你要是没有淤堵的话，它不会扭曲变形的，它是整体是平滑的。但是如果你这一段呼吸道它平时是硬的，它是变硬了，就是它是有的有淤堵有不淤堵，然后再加上气压的变化扭曲变形，就会导致你这个呼吸道这一段呼吸道不平滑。不平滑的话，气流经过它就会打呼噜。所以我特别累的时候，晚上就一定会打呼噜，并且会非常的严重。那这里可能很多人他就可能不理解为什么我说累会导致这个胸腔的真气变少。其实这点啊，就是说并没有什么科学道理啊，没有科学是这么说。这点是根据我大量的微庄学员反馈和我自己的亲身经历得到的经验。这里就谈谈我的个人体验啊，就是我破顶后啊，我身体会变得很灵敏，普通人感受不到的现象，我可以感受到。然后前1个月我去了香港一次。香港就总共就待了1天，这1天是有事情要忙，所以特别的奔波。下午就急匆匆的要从香港赶回去深圳坐飞机，这一路啊几乎都是小跑的，还拉着那种大包小包的行李。到了飞机场坐下，晚上7、8点的时候，终于可以放松的时候，我发现不对，我的整个上半身开始巨麻，它不是小麻，是巨麻，不是浅层毛孔的麻，是全身所有毛孔管道都在麻。就怎么说呢？就把这个毛孔每一个毛孔都会通到我们身体内部，所以说整一根管道都在麻，并且不是一根，而是全身所有的毛孔都在麻。所以这种麻是表跟里都在麻的，包括5脏6腑的毛孔管道，并且感觉到我整个上半身都被压扁了，就是那个大气压呀，强大的大气压把我整个身体都真的就是感觉非常大的气压在压扁它。为什么会压扁？就是因为我当时感觉整个胸腹腔很空啊，就整个身体被掏空，真气就没了，然后真气没了，就是气压就变小了，那身体
胸腹腔的气压变小了，大气压是不变的，那大气压的压强大，它就会压你的身体嘛。那这个强大的气压压扁我的身体，同时这个强大的外界的气压，它为什么压你身体？因为它从毛孔它进不去啊，它就试图通过这个毛孔进入我的身体。由于我的毛孔很多都是淤堵的，而强大的气压要通过毛孔进入这个身体，那它就会冲击这个无数的淤堵的毛孔。于是我就一边感觉到全身毛孔发麻，这个发麻就是气通血不通嘛，也就是说气疏通了我的毛孔，它就会发麻，然后一边就是感觉整个身体被压扁，同时感觉全身特别的疲乏无力。疲乏无力就是因为这个身体被掏空，真气消耗没了。那这个时间段大概维持了2-3个小时，这个随着这个不断的通过毛孔给我充气，那这个外界的真气才慢慢通过毛孔进入我的上半身，慢慢的精力就一部分的开始恢复，那麻的地方就一部分的消失。我还记得就是最后这个麻的地方消失的时候，我是坐在飞机上，我就发现我的麻没那么厉害了，消失了，它就剩下这个膻中到剑突这个地方还在剧烈的麻，并且能感觉到这个力量是从下往上的。所以当时我就知道，原来我这个剑中就是膻中剑突这个地方应该还是有堵的挺厉害的。反正讲这件事情啊，就是想告诉大家，累真的是消耗身体的真气，而身体真气变少，气压就会降低，而通过毛孔补充真气，它这个是真的。当然我是真的啊，普通人应该不一定是真的，因为我破顶之前我也没发生过这种事情，但是我破顶后，我每次特别累的时候，身体都会通过这种方式给我补充回精力。当然这也说明我的毛孔还是很多淤堵，如果我的毛孔没有淤堵，都是畅通的话，我只会感觉到，不会觉得麻，只会感觉到一股强大的气压，瞬间就会给我从毛孔把我身体的精力给我补充回来。好，言归正传啊，反正打呼噜的原理就蛮简单的，就是呼吸道淤堵。那么只要把呼吸道的淤堵打通，就可以把这个打呼噜的问题给根除。如何打通呢？那传统的养生方法，只要在给你的身体充气，理论上面都可以。但是我这里说一下，五味庄是聚气最快的。好了啊，本期视频就聊到这里。如果你感觉有所启发，请帮我点赞、关注、转发。如果你有不同看法，也可以留言在评论区。如果你也想打通经络、强身健体，可以加我视频下方的联系方式。